然后它的体型要看它什么样的体型，跟我们人一样，什么人可能赛跑会跑得快，什么人跑不快，跟它的腿啊腿部，然后看它的腿就看得出来，所以就会挑选。那个性上呢？牛的个性也有一点可以看得出来，通常是从它的眼睛，眼睛可以看得出来，牛的眼睛看得出来，这一头牛的比较温驯，不是这一头牛脾气比较暴躁，眼睛看得出来。是会挑聪明的还是挑乖的？聪明的哈，其实聪明不聪明的牛，其实应该都是一样，对我们来讲饲养牛当然是。聪不聪明，其实每一头牛训练没有说一头牛训练它跟田，训练不行，几乎没有，每一头牛都只要你训练它，每一头牛都可以用，都可以跟田。那请问那看牛跟看人有没有相通之处？因为你这么会看牛啊，牛看人的眼睛刚赶快。相通之处的话，应该还好啦，它的那个记忆啊，跟牛人也有记忆，牛它的记忆也是相当好。我刚刚讲牛，水牛的记忆很好，它的头脑记忆很好，搞不好人都没那么好。你人不专心的话，搞不好都会忘记。那这一块田哦，那边有一个比较深的窟窿哦，深度哦比较深。他走过一趟以后，他不晓得，他第一趟走过去以后，待会你绕了一圈回来，或是你去晃个半个小时回来，你要叫他从那边在同一个地点再走过，他不过去。他知道那边很深危险，他硬要绕到旁边去，所以我证明那个鸟的记忆非常好。不是，我是说，你说这个性情啊，性情。跟人的性情，当然我刚刚讲他那个小姐江苏内部那个鸟，当然他会分别。我们知道他鸟的脾气好不好，性情好不好，看他的眼睛。对呀、啊，我是说人有没有这样的？鸟的眼睛哈，眼球哈比较凸的，眼球比较凸的。现在说眼珠比较凸的，那个性情比较好，比较好，对，性情比较好，比较温和。眼睛哦，眼球比较塌的，比较沉的，比较平的，比较塌的。眼球比较糊的比较好，眼睛比较塌的哈、哦，那种比较脾气比较不好，甚至于哦，如果是像现在的放在山上不常接触的隔代的话，可能它就会变形。也会攻击人都不一定，所以像眼球比较凸的牛，它性情比较温和，它比较没有牛脾气。像我们这个以前的牛会有牛脾气，有些譬如说牛在吃草的时候，你走过去的时候，它不高兴，就那用鸟脚会甩你一下，那个性情比较暴躁，就这样。所以那些牛，你看它的眼睛跟人家不太一样，它的眼球跟人家不太一样。我的意思是说，人有没有这样的同样的特征，人的话你观察嘛，你越有经验啊。人的话，你说人如果要跟拿牛来比的话，眼球来比的话，你回去分析一下，这么多人，你看看什么人的眼睛是什么样的性情，什么人的眼睛性情不一样，看得出来。但是我不能现在不能讲，我现在讲的得罪人家哈、哦。人从眼睛一样看得出来。什么样的眼睛的人的眼睛，就我刚刚讲的眼球，你从他眼球看东西，那种那个人的眼球哈，是什么样子，眼睛什么样子，跟脾气也有关系。比较凸比较好。啊。比较凸。又就凸了。哎，对，近视的比较。这没有跟他讲跟性情啊，跟脾气的关系。不是什么好不好，就是有的比较急性子的那样，有的人比较个性比较缓和。人的话，眼睛还是可以有共同处。这块想到多啊，那个因为这个以前这个农舍的话，大概就是地板都是泥土嘛。我们后来就整理这一间，刚刚那个林振老师说过了，我们就给留我们这个屋子就给这个办活动使用哈，所以留一块原来的感觉在这边，对，那一块没有铺。感受最深刻的，或是别人讲什么话让你印象很深刻，还是说你做了一个很难做的决定？
其实哈、哦，刚刚讲过了，要维护这些体检的话，坦白讲，比现在的人真的是很辛苦，真的。第一点讲，没有什么经济效益不是很好嘛哈、哦，所以，会继续维护这些田的话，哈、哦，第一个是，我刚给那个文翠老师他们任何，他们跟印度哈、哦，他们让我感动，以他们哈、哦，老师不做了，来这边做这个生态护育的工作，我还做老师来做这个看管，哈、哦。他让我感动，而且他什么都不会，从什么都不会哦，跟你们没有种过田的，什么都不会哦，每样做产，他现在插秧的速度哦，是我们跟专业跟职业插秧的都不一样，所以他几年，从第一年来，我回来的时候，我观察，我觉得这两个人哈、哦，让还有其他的，当然博文哈、哦，还有几个，我觉得他们这。任何他们这几个成员让我感动，因为他们为了这个生态的理念，这样投入，付出很多了，所以我就觉得我，好吧，那既然我待在这边的话，我嘛无啥物代志好做，吼、哦，反正食饱嘛用用，啊就陪，吼、哦，啊就配合伊，啊因来协助，啊来配合，啊来做这样生态工作。有人反对过无？到目前为止是无人反对啦，拄我拄仔讲过啊，敢若阮妈妈，伊会惊，伊惊了我做伤济吼，即、這个囝辛苦辛苦安尼，还是无人会反对。阮妈妈伊毋敢反对，我做了，即算毋是歹代志哩啦。伊是心肝打从心里，当想说做较济较忝，伤辛苦安尼，伊是袂反对，伊是无讲啥物反对啦，伊也袂讲。刻意哦，还是极力的反对啊，还好啦，但是还好，我觉得现在种田跟以前比起来的话，轻松度差价是，以前小时候十几岁、二十几岁种田，那时候我们家种田，人口比较多一点，我爸爸跟我阿伯是还处在一起种田，那个时候我18岁的时候还没当兵之前，我们家田种最多的梯田是6公顷，的梯田，所以我刚刚讲每天。打工啦，对农历哦，中秋节今天过完中秋节，明天哦，除非大太阳不下雨，如果是明天下雨的话，就已经所有东西都准备好在田里，在田边了，准备牛也在田边等待。你只要中秋节一过完，就下雨天的话，就田里面的水够了，就开始要翻土了。好几个月，一直到插秧那一天，几乎每天都要翻土，6公顷，你都要弄多久？那个时候我年轻嘛，我就是一个人，每天我就是翻土翻土，所以犁田啊、割谷，对谷来讲就足了解。啊，犁田嘛，咱即摆嘛，少年做甲即摆嘛算真熟手啊，迄算习惯的简单的工作，上手。不好意思，我听说客家的妇女啊，要下田工作，那客家的男士哈、比较。不做这些，那请问我们台湾的人，台湾的这个农家是不是这男女方向方面在农事方面怎么分配？哦，请问你哪里人？客家人。哦，你是客家人。嗯。哦，按你刚刚说的客家人是大概这样子的一个环境生态，大概是这样子的、哦、生活方式。那我们这边闽南人这边其实。大部分田里面的工作比较粗重的来讲，比较田里面的或是种地瓜这一类的，大部分都是男人在做，大部分，除非这一家的男人男丁比较少，女丁比较多，当然可能就会女的会下来帮忙，啊，不然大部分都是男人在田里面，女人像我们这个男人，女人几乎没有不会插秧。当然，罗马收割的时候比较紧的时候，姐姐啦、妹妹啦会下来帮忙，那是收割收成的时候。啊，其他插秧的话，就女的都没有下田，都是男人在做。你男人是这样子。我想问，就是之前是不是有会撒农药嘛？然后从撒农药。
较变到现在可能是有机还是比较友善土地的耕作方式，那这一个转换的过程有没有调适的地方，是怎么调适的？当然调适的话其实是一个观念的问题、一个观念而已，其实没有什么复杂的，这个没有什么困难的问题，是观念的问题而已。以前早在十几年前、十年前、五年前、十几年前，大量的使用农药，当然很轻松。田里面的虫多，农药加水的话，撒一撒、走一走就好，清洁溜溜。那个时候就这样子，很干脆，比较简单一点。田里面的杂草很多，泡个除草剂去撒一撒，OK， 很干净。杂草干了，放把火烧一烧就清洁溜溜，就不用那么麻烦。那现在呢？当然，友善耕作的话，当然这些虫，我们不用农药的话，第一个虫就用那个虫筛去抓，去赶。那第二个杂草的话，就是都要人工嘛，人工还好，不是用早期的用刀子一刀一刀的割，现在有除草机，除草机田埂砍一砍就好，还比较快，还算还好了，不会辛苦，不会很辛苦。那你一开始就是很能够接受这样吃的方式吗？一开始的话，其实现在来讲，还是觉得说，当然比较起来的话，比较使用农药起来的话，当然还是比较辛苦一点，比较辛苦一点。当然是使用农药的话，当然比较轻松，但是呢，因为观念转过来的时候呢，理念的想法观念不一样了，不能再用药了。为什么要用那么多药？我们再用农药的话，吃的东西就自己在吃，而且我们现在吃的量，种田的面积也没有以前那么多，所以用人工来做，用不用除草剂、不用农药的话，还 OK， 还做得过来，还忙得过来。如果说假设现在的面积跟以前一样六公顷的话，你叫我说用友善农耕的话这样子来做法的话，你说真的是没办法，说不可能。光那些六公顷的田埂，你今天从头砍到尾，明天砍到尾又回来，这边又这么长，要开始又一遍了，所以那是不可能。那是因为现在的面积种的比较少，我现在大概一公顷，那当然一公顷的话我可以接受，因为用除草剂用除草剂去砍草，不用农药 OK 还好。所以我说现在种田，因为面积少的关系，所以比较以前我年轻种田的时候的感觉是还轻松的很多了，还好了，可以接受。其实我想请问一下，就是说，这是一个非常自然的一个农法，那在这边这样做，大家你非常的支持这样的一个农法。那你有没有想说，可以说服其他的，如果其他的农夫好了，他还是用惯性农法，你们会用什么方式去说服他们，去接受像这样的一个比较自然、比较健康的一个？当然，这个包括我们刚刚讲的洪翠老师，他们这个都，他们也是在这个把这个理念、这个观念给其他的农民，就是惯性农法的做法的。但是这种不是，他有他的选择啊，他要怎么做？当然，我们不能用很强迫还是什么样的口气。这些理念呢、要让它转变的话，包括我们也是一样，他们都是很用心、很有耐心，慢慢去跟他们接触，慢慢去跟人家把钢琴，慢慢去跟他们让他们了解一下，友善耕作的好处在哪里，使用农药的坏处在哪里，慢慢的跟他接触，当然也有自己人都慢慢也有改善，有人加入，有人认同这个理念，我们这边大概现在都是不用农药。在种田都不重要，所以我刚刚讲到，那个文翠老师跟他们都非常努力、非常用心的在协助这个友善耕作。他意思是说，假设用你的经验去跟其他农民，就是你的想法。对，当然我们也是一样啊，我们也是偶尔的话有相处的机会，我们也还是我也是会跟他们讲说啊，不要某某的。换成用这样跟我们一样的友善耕作的做法，好处在哪里？我常常会跟他们保护，在相处的话、聊天的话，我会告诉他们。当然，有的人会接受了，有的人还是没办法接受。当然，现在还有，还
还有一个两个哈，他还没有转念过来，对，他还没有接受。那他有跟你讲说为什么他不想那样？有吗？就是我们刚谈到的，使用这个像我们这样的友善工作的话，不用农药的话，他觉得是比较辛苦，草的问题，杂草的问题，还是杂草的问题，没有什么。其实虫害还到其次的，最主要是杂草，他们用的是除草剂，把这个杂草除掉，这样子比较快，省比较对，比较轻松一点。但是我们开始在慢慢跟他们谈，那还可能啊，也会接受。这个东西也不能说你一直要强迫他，或是给他什么压力，没有用。你一给他压力的话，可能他会觉得说你对我们不友善，我们对他不友善，他可能不会接受，还是慢慢跟他谈一下。但是不多了，剩下一户或两户这样子在使用农药，其他我们这边大概都 OK， 都友善工作。那不是有一户或两户的话，他的农药喷洒的时候也是会吹过来嘛？哦，他离我们这边非常远，对，还一两公里以外，对，而且我们这个隔着一个山头，哎，两个山头这样子，离很远。当然不是在我们这边附近，但是我们还是，因为他还一样在种田，大家我们这边哦，离一公里算邻居啊，隔壁啊，我们常常会接触的，常常会相处在一起。还是会跟他给他一点这个这方面的一个体验观念给他听。再就是补充一下，就是像交接一些，我们这边是只有一个也还有好几户，但是不是我们生产班合作的农户。那除了说就是有两户嘛，他们是就是其实他们是觉得真的是工太多，因为他们在还会去外面打工，然后他觉得说，如果说这样子会影响到在外面打工的时间啊，那他可能去比较那个经济效益之后，他还是觉得说，那他宁愿说田还是负责，但是他没有办法说接受。那另外一个是，其实我们合作的农户不只是不能喷药，我们其实给就是合作生产班的农户啊，还有一些原则。那这些原则除了说不能喷药这件事情之外，其实我们都是从农民身上学的。像刚才肖的队员讲到说，水梯田的水是整年不能，一定都要有水的，因为它没有水的话，它会有造成一些，就是刚才肖的队有讲到的那些后果。然后我们就是把它对照说，那跟这里的生物多样性的关系，那会觉得说，为什么这边生物多样性很多？其实也是因为农民长期的就是这样子在照顾。田里面的水，然后变成说它是一个稳定的有水的基地。如果我们就是跳到另外一个观念来想的话，那对生物来说，它整年都有水，那对水栖的生物它是好的。所以后来我们把这个冬眠要蓄水，其实是放到我们的规范里面。但是这个规范是本来是水梯田的农民就已经在做的。那另外一个就是很大型的机械，我们是不希望使用的。当然是你在干点在整地的时候，那个是必要的，比如说有一些那个挖土机啊，那些是必要的。那为什么大型的机械不能进来？一方面是其实整年蓄水之后，那个田是会比较软的。那我们不是说不能用机械，而是比如说那个机械已经大到说你人已经是要坐在上面，那其实那个田是没有办法去承受，然后很容易崩塌的。那这个也是我们另外一个规范。然后另外还有一个规范就是外来种，就是不是说不能有外来种，而是说你一旦有外来种，你要积极的去移除。但是有一种外来种，我们会觉得说它很严重，就是福寿螺。那我们很怕它，就是我们现在山上的田，其实这些合作的田是完全没有福寿螺，所以它没有，它是一个没有崩解的生态系。那我们不希望说因为越来越多人的出入，然后或是说因为耕种的关系，然后反而是把这些福寿螺引进来的。那所以可能针对说怎么去预防福寿螺进来，我们可能还会去定一些规范，比如说我们希望他们是在地育种的，但是本来他们就是在地育种，因为他们就是因为怕福寿螺进来，所以他们的秧苗就是撒在自己留种，然后撒在田里。所以其实除了用药这个是我
老师平常比较少哈，比较少赞美你。是啊，是，对对对，有点害羞。对，其实我是真的，就是一开始是真的因为生态的感动，但是后来就是第二年之后，我觉得那个生态感动当然是一直还是存在，但是我觉得更多的是那个自己的农法，然后他们农民的坚持给我的感动，然后所以我不知道，就是可能我们都得去修嗨，就是因为肖哥他们还有这些农民，这些阿伯啊，然后大家他们让我们觉得说不能放弃啊。然后可能他们也被我们害了，然后就是说，因为我们一直拉着他们，然后害他们不能放弃。那像说，就是不管肖二哥二嫂，其实我们一开始是跟二哥二嫂的父亲合作，那后来就是那个在图片上的那个龙成果，因为他后来就是过世了，然后二哥二嫂就其实他们本来在都市里面生活。就是要放下一些嘛，其实应该是放掉很多，然后就回来这里，就是回来照顾他们的田，然后照顾他们的牛，所以其实这个是让我们觉得说，对啊，就是不能放弃。有的时候我们也会想说，今年的感触很深啊，就是当初跟我们因为五年了嘛，然后当初跟我们合作的阿伯，他们那时候可能75岁以前都觉得说，哎，好像70多岁而已。啊，但是这五年来，其实好几个阿伯都已经80岁了，或是将近80岁了。那我们其实有时候也会想说，到底我们这样子要害他们多久啊？因为我们，然后他们就必须要一直的耕种，然后一直的照顾土地。我也不知道答案也不知道是什么，然后就想说，就是可以做多少就多少吧。然后我就是自己还很蛮珍惜这个缘分的啦。然后他们就是可能算那么倒霉了，遇到我们就要继续种下去了。那你们还会在这陪多久？其实我会觉得说，对我来讲，我会希望我自己真的可以学。可能现在，比如说，二哥说他孩子可能在。因为年轻啊，二哥的孩子其实还很年轻。然后我现在我是很遗憾的是太老了才开始做这件事情。然后可能我现在是在小学的阶段，然后我会希望说，就是重点啊，就我还在小学的阶段而已。但是我真的是希望说，在我还可以动，真的有力气的时候，可以真的变成一个我自己都敢讲说我是一个。那对整个那个李三参与的这个精神啊，这个地方到底你觉得将来可以成功吗？我反而现在会比较少去不管那个去对，然后我会比较想说，这里就是人跟自然，然后的一种生活方式。然后也许它不是那么就是完全的完美啦，也许跟对啊，就是跟自然。会有一些冲突啊之类的，但是我总觉得说，在至少在我之前接触的，我可能之前就是很自己觉得自己很喜欢自然，然后就是来贡寮之后，然后觉得这个地方就是很符合我想要的那个，但是其实，在接触到这件事之前，我自己后来反省，觉得我自己是在游山玩水。就是一个，其实还是因为我从小在都市长大嘛，虽然在这边住，其实现在已经20几年了，但在这五年前，就是前15年，我觉得应该是那种在有一点点像就是来乡下度假的，虽然一直住在这里，那个心态上，然后就是自己爱看植物就爱看植物啊，然后背着望远镜去看鸟啊，但是其实还是一个很都市的人，但是我现在比较感知。自己觉得我是共僚的，就是当然是五年前，因为认识大霸王的时候，那个时候经历了一件事情，那个对我来说蛮转捩点的，但是好像再讲下去就天黑了，因为再说，然后后来就是那一年的年底，邮局保育组他想要做这件事，然后我接触了这件事之后，我自己才觉得。
们前面在共聊的十五年好像有一点点可惜，然后有一点点白过了，然后然后就开始跟农民学习了。然后能做多久呢？不知道，我希望可以一直吧。然后对我们来说，其实我们真的是把默默耕耘跟抱头露面的，就是会默默耕耘组长辈嘛，我们就是是真的把他们当长辈了。然后我们不希望他们的生活，因为就是那个桃花源的门嘛，那个被打开之后，觉得有可能是幻灭，对他们的生活来讲是幻灭的。所以我们其实非常极度的保护他们，保护到有点神经兮兮的，就是我们很怕他们的生活，因为被太，因为他们一辈子很努力的照顾土地，然后被看到，然后反而他们的生活被打扰，这个部分我们很在意。然后另外一个就是变成说，我们到底能不能让抛头露面组他们可以继续在这里生活，然后承担这个村子的未来啊？然后所以我觉得，其实真的是，我觉得这个抛头露面组，我觉得真的是给我们还，就是好像被我们，也许我们有一些自己有一些想法嘛，然后好像只能借着他们去实现。对我们来讲是这样，那所以真的一直就是很不知道，也就很感谢他。那我每次都在人很多的时候，在那个户口新生。对，然后我们有另外一位，就是那个抛头露面的，以前本来二哥，我今天我开始觉得我对不起那个二哥的合伙人，因为我把他拖太久，他的合伙人就是二哥被我们抢过来了。去跟那个合伙人，不好意思啊，那我谢谢一起谢谢二哥好。